火车站挤满人潮，小朋友等到都累了，倒地就睡。台铁北回路段受马勒卡台风影响，17号白天列车班次大乱，直到晚间6点才恢复通车。排了几个小时，那半小时。我原本订5点多的啦，那就这样6点以前的都不开，所以我把它推掉，就再回去啊，之后台北。 前回到台北，提早好几个小时排队买票，但已经买不到位子，得一路从花莲站回台北。台铁预计17号晚间加开两班北回线北上列车。泰鲁阁普悠玛号，我们会适量的发售站票，好，为了增加输印旅客的需求北返，好，所以我们今天采取这样的措施。 随着马拉卡逐渐远离台湾，台铁陆续恢复正常行驶，但影响较大的平溪线和深澳线仍然停驶。阿里山森林铁路也因为土石流影响无法正常营运，得等到9月18号才会恢复全线通车。台风它已经往东北方向跑了，所以已经不会危及到我台铁的行车安全，所以从18点起，所有的列车按表定列车准点开行。 相较台铁停止状况，高铁受到台风影响较小。17号、18号全线维持正常营运。正逢中秋连假，收假人潮，周六晚间到周日全天对号座位几乎销售一空。民众想搭只剩自由座可以选。莫兰蒂、马勒卡双台搅局，不但打乱4天连假行程，台风过后收假北上交通也让人伤透脑筋。记者廖威林、薛雪华、温思涵，花莲台北报道。